中医里的阴阳平衡就是阴阳双方的消长转化保持协调，既不过分也不偏衰，呈现着一种协调的状态。生命阴阳平衡是指脏腑平衡、寒热平衡及气血平衡，其总原则是阴阳协调，实质是阳气与阴经、精、血、津、液的平衡，也就是人体各种功能与物质的协调。如果阴阳能够平衡，那么人的气血充足，精力充沛，五脏安康，人的气色就会非常好。那咳嗽作为生活中的常见疾病，能不能通过打通人体的穴位来止咳呢？答案是肯定可以的。中医告诉我们，只要按摩这16个穴位，就不怕咳嗽不止了。1. 按摩浮突穴，位置在颈外侧部，结喉旁，当胸锁乳突肌前后缘之间。按摩方法，用食指、中指做震颤法，依次点合谷穴、足三里穴、气舍穴、列缺穴、浮突穴、天冲穴，相互配合，可达到通经活络、缓解郁滞的作用。每穴平探压放个100次，轻病治疗8到10次即可见效。2. 点按天突穴，位置颈部前正中线上，胸骨上窝凹陷的中央。按摩方法，被按摩者仰头，按摩者用中指点按天突穴约2分钟，力度以不影响呼吸为宜。3. 华盖穴，位置在胸部当前正中线上，平第1肋间。按摩方法，每天按揉此穴100下，时间约2到3分钟。4. 指推膻中穴，位置在胸部正中线上，两乳头连线与胸骨中线的交点。按摩方法，用拇指自下而上推膻中穴约2分钟，以胀麻感向胸部发散为佳。5. 按压厥阴俞穴，位置在第5胸椎上部左右2厘米处。按摩方法，用力压6秒钟，不论是咳嗽或喉咙有异物存在，立即止咳。采用这种方法时，必须边吐气边进行，只要重复3次就能见效。6. 布朗穴，位置位于人体的胸部，当第5肋间隙前正中线旁开2寸，即中庭穴任脉旁开2寸处取穴。按摩方法，按摩者用中指点按布朗穴约2分钟，与定喘穴、列缺穴配定之外感和内伤可喘。7. 指掐揉中府穴，位置胸前臂外上方骨突下第1肋骨下缘的凹陷中央。按摩方法，被按摩者仰卧或坐位，按摩者用拇指轻轻按揉中府穴半分钟，然后顺时针方向按揉2分钟，以局部酸胀感向肺部发散为佳。8. 揉掐列缺穴，位置两手虎口交叉，一手食指按在另一手腕关节上，食指尖下凹陷处。按摩方法，按摩者一手托住被按摩者前臂，用另一手拇指轻揉列缺穴半分钟，然后用拇指和食指掐按1分钟。9. 按摩鱼际穴，位置位于手拇指本节第1掌指关节后凹陷处，约当第1掌骨中点桡侧赤白肉际处。按摩方法，用拇指指端按揉1到2分钟，用力可以稍大。10. 按摩太渊穴，位置位于手腕部位手腕横纹上拇指根部侧即是。按摩方法，用拇指指端按揉1到2分钟。11. 指压合谷穴，位置俗称虎口穴，对久咳不愈者有一定的疗效。虎口中间的合谷穴属手阳明大肠经，位于手背第1、2掌骨之间，近第2掌骨桡侧之中点处，拇、食2指并拢时，在肌肉隆起之最高处。按摩方法，指压时用对侧拇指按在穴位上，朝小指方向均匀的用力，每次按摩10分钟，但体质较差者宜轻刺激。12. 手搓大椎穴，位置低头的时候，颈后部最凸起的那块骨头就是大椎穴所在的位置。按摩方法，用手掌搓大椎穴，以皮肤发红发热为度。洗澡的时候还可以用淋浴浇大椎穴，哪怕只是用热毛巾捂大椎穴，也有缓解症状的作用。13. 定喘穴，位置患者俯卧位或正坐低头，穴位于后正中线上第7颈椎棘突下定大椎穴，旁开0.5寸处。
按摩方法，用大拇指指腹推按定喘穴1到3分钟。14. 按揉肺俞穴，位置肩胼骨内侧第3胸椎棘突下旁开2横指。按摩方法，被按摩者坐位或仰卧位，按摩者双手拇指顺，逆时针各按揉肺俞穴约2分钟，揉至局部发热为度。15. 丰隆穴，位置从腿的外侧找到膝眼和外踝这2个点，连成一条线，然后取这条线的中点。接下来找到腿上的胫骨，胫骨前缘外侧 1.5 寸，大约是2指的宽度。按摩方法，每天按压1到3分钟。16. 掐按照海穴，位置沿内踝尖向下循按到内踝的末端，可以感觉到这里有一个明显的骨缝。按摩方法，用指尖掐按，每次3到5分钟，每日5到10次。